个防止你们晚上天天我去搞太晚了，不太睡啊，就是早点睡啊，就是这样。回顾知识有助于睡眠的，真是这样的。我晚上周末都是敲代码啊。好，那我们来回顾一下我们刚才讲的东西。我说了一个 audio 模块，需要因为这个 audio source 需要浪费非常大的内存，所以说我们就需要用有限个 audio source 去播放无限个这样 clips。好，怎么办呢？所以说我们就需要有限个 audio source 啊。我们怎么样用一个有限个 audio source 播放呢？就是用了对象词，就是反复重复的利用，谁空闲了我就利用谁，用有限个 audio source 啊。好，所以说我们这个什么东西同类型的东西多了，就需要有一个管理者啊。同类型的东西多了就需要有管理者，记住了啊，这是编程的。你要记住这些规律了以后，你发现其实编程就这么简单。我只要看同类型的东西多了，我就应该给它有个管理器啊，方便与其他的外界交流。好，因为这个 clips 也非常的多，所以说它同类型的 clips 也非常多，所以说我也需要一个 clips manager 啊。那么 clips 就是我们播放的这个动画片段。好，那我们就抽象出来这个行为。我怎么样从这个 audio source 去拿一个空闲的？我只知道谁空不空闲。如果有空闲多余了，比如多余3个了，我就把多余的给释放掉，我还能播放一个音效，还有停止播放等等这样的一些行为习惯。好，我们就来抽象，我们就来写代码，对着这个东西我们就来想抽象。好，第一步呢，我们就创建一个，第一个 audio manager， 代码没写，我们先把组织框架给搂起来 ，manager audio manager 啊，对不对？好，第二步我们就 source manager， 对不对？source manager， 这是不是管理 source 的 audio source 的？我们再创建一个 clips manager， 啊，这个兵马未动，粮草先行，对不对？啊 ，OK， clips manager。就先写3个，后面有了我们再加，对不对？啊，我们一个类去解决一个问题啊，好，我们放大一点啊，看了 audio manager 是不是我们讲一个对外的接口，它这个管理器是不是我们想的第一步它就是个单例啊，对不对？方便别人调用嘛。那我就不管3721，我管理器来了就是，你看闭着眼睛我都知道这个地方该怎么写，对不对？啊，因为这个模板，这个模板我们知道嘛，是吧 ？audio source instance， 对不对？啊，你看到 ，OK， 等于 this， 是不是这样？啊，就是这个亲手拈来了，是吧？信手拈来。好，那么这个，这个我们再看这个 source manager 是不是有一堆 source， 对不对？OK， 一堆 source。那 source 的我们看有哪些行为习惯？能够是有空闲的。OK， 我们知道有一堆 audio source。那这个 source 有一堆 source， 我们应该想用什么去存，对不对？用有限个 audio source， 对吧？假如话我们这个地方啊，我们用一个 list 可以存，行不行？动态的，对吧？动态加的，我也不知道。反正是有限个这个 audio source， 我也不知道到底有多少个 audio source， 我就先用一个 audio， 先用一个集合吧 ，list audio source 啊，你看我这个没继承莫拉比霍尔，对不对？没那叫吧？我们叫 all sources 都放这儿。好，那这些 start 这个 API 是不是都不要了？对不对？有这么类了吗？啊，好，这玩意儿。那第一步是不是我们需要 initial， 对不对？你看上来了我就知道，这个地方需要一个初始化的东西啊，一个类嘛，你是一个类，你就需要初始化，是不是6一个啊？好，这个地方啊初始化有了。好，那么假如话我们这个是吧？我们说用有限个 audio， 假如话我就用3个，好，那我这地方就先初始化给它3个。
给他3个，我不管谁啊，先来了就给他3个啊，那个 for 循环 for 3次 ，i 小于3啊，好 ，i 小于3，那么哎，我们这个地方是不是这个例子里面装的是 audio source 对不对？audio source 我们说了要怎么样把它给初始化出来？用6行不行？不行，对不对？为什么？拖拽，必须拖拽，对不对？因为它继承 Molar behavior， 对不对？Molar 的，所以说不能啊，看到只要是看到继承 Molar 的就不能去溜啊。很多同学来了就给我溜啊。好，那么我们这个地方我们就溜是不是要挂在一个物体身上呀？哦，我就给它一个 owner， 表示哎 owner 哎就是 A 的 component， 对不对？谁是这个 owner 是谁，我就往这个身上挂一个东西，对不对？是 audio source 的，对不对？audio source 啊，跟得上的是吧？不要，我看到很多同学还有这个看昨天的视频的，不要这样啊！你每天跟着我的思路去走，能记多少记多少，下午就敲，啊，给你们这么长时间去敲，不要天天一天那儿然后摇头晃脑的，啊，好。啊好，那我们来看到这个，我这样写 owner， 我是不是给他一个 owner， 对不对？这 owner 是不是 GameObject 的？GameObject 身上是不是可以挂载对象，对不对？对象身上挂载组件，那表示是吧？组件表示什么东西啊？功能，对不对？功能，它就是有比如说一些特征功能啊。就说这个人的擅长什么东西啊？好了，那么这个 owner 就是这个组件，这个对象有了，对象身上还能挂载东西。那么好了，这个地方是不是返回来一个 audio source 啊？这动态挂载肯定是这样返回一个组件啊。那我这个 o sources i 点 a 啊不点 a 的错了 a 的 audio temper source， 这什么意思啊？添加一个，对不对？那我这个地方 for 循环了3次，循环这个 audio source 装了几个？3个，有3个，对不对？所以说，哎，我不管你对象谁，我这个list 里面只存了3个 audio source 组件，可不可以啊？就好比你这个人身上有3个背包，哎，我这个地方我就只把你背包给存起来，是吧？把你的组件给存起来。好，所以说此时此刻我一运行的话，这个 object 身上是不是应该有3个 audio source 啊？应该有3个才对啊。好，所以说我们这个地方我们先写了啊。好，接着往下，这个初始化就完成了。好，初始化完成了，接着我们就再往下写。第一步是初始化，稍微写一下啊，初始化啊，初始化我们的这个这个集合对吧？触发 list， 我靠，好，主要这里头存什么东西啊？存多少东西？好，那我们知不知道我们再看到我们需要抽象的东西，需要能够从 audio sources 里面这一堆里面的东西对吧？拿出一个空闲的，对不对？去外面去干活，对不对？啊，你现在有多余的劳动力，我要拿一个空闲的。好，所以说我这个地方拿一个空闲的 public void get free 这个 audio 拿一个空闲出来，是不是应该是返回一个 audio source， 对吧？这样对不对？得到一个空闲的 audio source。好，那么我怎么又知道这里面有没有空闲的了？是不是？那不一定啊，你有没有播放呢？它已经有了，我应该负责没有播放呢，是不是也是空闲的？那怎么办？说便利这个集合要判断谁没有正在播放，对不对？是吧 ？for 循环 ，for i 小于这个 o sources 点 count， 对不对？啊，我们判断 if o sources i 点 is playing， 对不对？正在播放，那么非是不是就是没有，就是空闲，对不对？那实时是不是就找到了？
那我就 return 出去，行不行？找到了我就 return 出去，对吧？那程序是不是就不会往下执行了？OK 啊，这样啊，是不是这样？这个方法我没学过吗？isPlain 判断是不是正在啊这些 API 你们学会主要的 API 就行了。那么比如说有些没学过的 API 我就找嘛，对不对？猜都能猜出来，什么 loop， 什么 isPlain， 对不对？你不要想到每一个 API 老师都会去讲，你用到的这些讲不现实啊，而且讲这些 API 发现没用啊。一个是你也记不住，第二个你们讲还会犯困，没用啊。那只要学会查找，以不变的方法应万变的东西，那我学会查找，对，学会蒙这个，那我就判断嘛，对不对？我就点出来，我就判断嘛。你看这里面的东西，是不是我play 什么什么什么的，我找呗，对不对？一共就这么多。玩百度嘛啊，万一你要觉得写的多了，第二个是不是能查看文档啊？文档啊，查文档。所以说啊，你说蒙就蒙得出来啊，其实蒙都蒙得出来，猜嘛，对吧 ？isPlain 啊，好，如果找到了很好。那万一如果没有找到呢？我服了3循环，就3个，这里面3个东西都在播放，那怎么办？再创建一个，对不对？我再创建一个嘛，叫动态的嘛，对不对？那如果你有3个东西正在播放，那怎么办？那我就怎么办？我再创建一个行不行？再溜一个行不行？不是，你一开始说只有3个，是只有3个，但是你播放的东西多了呀，都用了怎么办？但程序还得进行啊。对呀，我程序要运行，对不对？我下载这个指令，我不能说不播放嘛。对呀，对不对？你看有多少？那同时播放3个音效是不是也可以啊？OK 是可以的。好，所以说，哎，那我这个 new 的这肯定是不是空闲的？对吧？一定是空闲，对不对？我把 return 出去行不行？那你想想，这样久而久之，这样是不是这个宿主是越来越大？那我是不是要进行释放啊？对，我们说到这个地方啊，对不对？你要释放多余的，就这样就对不对？所以说，哎，有多是吧？有多的东西我就要往里面添加，哎，我发现多了我就释放，对不对？我们这样就维持一个平衡状态，对不对？永远就保持内存里面就3个，对不对？好，是不是 public void 我们再 public void 叫 release， 哎 release 这个 free audio， 对不对？高端啊，便利技能，对吧？那我怎样判断谁是不是多余的？空闲超过3个啊，删掉啊。是又来for循环判断，对不对？判断是吧？这个比如说 audio source 点 count 啊，那我是不是要计数啊？对不对？计数啊，比如说 if audio source i 点 is playing is 我们判断是空闲的，非 playing， 对不对？谁没有播放？那我要计数行不行？我要计数，对不对？我这地方计数，比如 int temper count 等于0。好，我就计数，来一个进来一次我就加一个，对不对？大家，那好，这个地方比如说走完了以后，发现什么？大于3，对不对？if count 大于3，哎，大于3个，我此时此刻是不是就要释放多余的？那我怎么知道释放谁呀？下标，我怎么释放？我怎么知道谁是多余的？是不是？啊，你说在一个 for 循环里面，你怎么释放一个东西啊？是没法释放啊，没法释放啊。就是说你在便利一个宿主的时候，在释放宿主里面的东西，那你想想，比如说，哎，我发现这个地方。其实我们在这儿，如果说你这样释放，我们其实在这儿就可以判断。我发现 if count， 好，我发现多余的，我就在 o source i o source 点 removed， 是不是点 removed at i， 可不可以啊？是不是删掉了？这个 o source 移是不是删掉了？宿主里面移除了，对不对？
对啊，这个地方是语助，但是你不然，我们首先看宿主里面，就至于怎么样删这个东西啊，至于怎么删，我们稍后再说。那比如说 o audio source 点 remove 的这个东西的时候，那我首先第一步这个东西存在这个宿主里面，我第二从宿主里面移除，对不对？不移除的话，你这个物体是删不掉的，啊，因为它有引用，它的内存里面是采用计数的，只要有物体对它有引用，它是不会被删掉的，即使你这个地方你删了，它也不会删，啊，都明白是吧？所以我们的这个C# 是不是底层计数了啊？它采用计数，谁对我引用我就记下数，对吧？谁有引用一下我就记下数。好，对我没有引用了，我才能从有个叫 这个叫 cg 点 clock 对 ，connect 对不对？叫垃圾回收，还记得吗？system 点 cgc 啊点 connect 啊，这个 API 啊，这个表示就是从内存里面将多余的内存给它干掉，就是没有这块内存没有任何人引用它了，那么就可以引用，就可以删掉了。那么这个 API 可以主动调用，也可以在系统自动调用。啊，有比如说，哎，我这地方上的资源比较多了，那我就可以调用这个 API 调用一次。那么这个系统每隔一段时间也会调用这个 API， 自动会调用，它就会比如说你的 update 里面一直在溜一个东西，要走出来函数就把它释放掉了。那么底层就会判断你当前这个东西有没有引用，如果任何东西对它没有引用了 ，OK， 那么这块内存就可以从内存中干掉了，啊，就这样的。